花莲县议会民政小组特别前往了寿丰乡丰里国小、寿丰国小、平和国中，特别针对了聚会所的用地进行了会刊的行程。民政小组的成员也呼吁，希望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和教育处能够加快进行学校用地取得的同意书，以便后续的新建进度。花莲县议会民政小组在总召张怀文的带领之下，包含小组议员简志龙、张美惠、杨华美、赖国祥、周俊佑以及议会同仁蔡依静、徐雪玉也前往寿丰乡进行三处的聚会所用地现刊行程。寿丰乡长刘兆宗也到场关切，并且与土地所有人校方进行用地取得的沟通协调。那我们要特别谢谢哈，在108年的时候，徐雪议员、蔡依静议员，还有赖国祥议员哈，我们来到寿丰国小，当时是张友庸校长，那时候做一个协调，希望就这个地点哈能够充分来使用。那在这一次我们民政小组审核的预算里面哈，我们议员都非常关心部落，也关心社区，所以针对寿丰乡几个部落哈的经费提出来审议，也实地来会勘。那我们希望说哈，第一个土地要确定没有问题哈，然后进行一个设计规划，然后再争取经费。那花莲县议会一定会来支持哈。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今年度部落聚会所新建总预算是2260万元。有关部落发展文化上重要据点，在与校方沟通时，也希望花莲县政府教育处能够积极配合原住民行政处给予相关的土地取得协助。这个地方哦，已经看了两个地方，一个是东里，在这边讲的东西都差不多。可是呢，因为我们要的东西是让部落，这是部落的需求呢。可是你们协调东西都怎么就讲一样东西？哦，讲完那个就是刚刚我跟丰里国小的邵国通，因为他们以为说今天是一个协调会。那我刚刚是跟他讲说，今天不是协调会，今天只是议员就关切这个议题，然后过来看这样子而已。我打断你的话，今天议员是民政小组在审核我们在审核预算的时候，那我们要原民处第一个乡镇公所要提出来一个土地同意书，然后再进行一个我们核准规划会设计以后，然后再争取经费，这个是有一个程序的。因为这一次的县地会刊只是以沟通协调的方式来确认新盖聚会所的地点，已经让民政小组能够明确了解编列的预算以及执行的地点。不过在会刊的行程当中，学校方面有些尚未明确了解相关土地的拨用程序，在民政小组居中协调之下，希望花莲县政府原住民行政处以及教育处能够积极配合部落聚会所的新建计划，部落居民才能够有文化传承的使用空间。记者林杰，寿丰乡采访报道。